问你们一个问题啊，你们觉得岛遗产和多签制哪个更重要呢？啥意思啊？就是如果在你遗产机附近溜，可能会签制出更多的时间，但如果不岛遗产，那可能他就签制不了多久了。此时你作为签制位啊，你觉得该岛遗产机还是代理遗产？这把比赛可能会给你答案。这把队友是两个 S 牌的，监管也是一个 S 牌的练习啊，所以啊，对战的质量肯定是没有问题的。开局我们直接在修啊大门的三板这里啊，然后你们看啊，当我机子快修了一半的时候，责任家溜过来了。此时他如果不转到我这里来牵制啊，很有可能会死得比较快，但如果溜到我这里来啊，会坚持更多的时间，当然也会干扰遗产机啊。那如果你是责任家，你会怎么选择呢？我来告诉你们答案。六鬼的人啊，能不倒遗产机啊，最好不要倒，但如果实在没有更好的办法了，那也只能在遗产机附近啊牵制了。如果倒在了遗产机附近啊，那等一下尽量利用薄命啊带走就可以了。因为如果不在遗产机附近溜，就会马上死，更亏，你们说是不是？而且此时你们刚才看到了吧，我给他下了一块板，尽管有被抽到的风险，但就算被抽到了也问题不大，毕竟啊，这样相当于给责任家扛了一刀，让他继续啊转点咯。这也是你们需要学习的，当队友半血溜到遗产机附近时啊，能帮一下就尽量帮一下，毕竟啊能多牵制是最好的。但是这波我救人啊双倒了，有点尴尬啊，因为我以为啊他的跳还没有冷却好了，所以啊直接在椅子旁边博弈了。不过问题也不大，因为这把有个盲女啊，所以修机速度还是比较快的。我这边尽管双倒了，但不愧是 S 牌的责任家，阿六啊也是溜出了一些时间，我都自愈了一半了，他才倒地啊。现在场上局势啊非常明朗，小木屋有一台大遗产，盲女也在吸我的大遗产，那此时我们该怎么办呢？还是刚才的问题啊，慈善家这边为了牵制更多的时间，当然也可能是没有办法带走遗产，最后竟然还是死在了小木屋的地下室，干扰了遗产机啊。幸好聂西也没有带底牌器失常，不然这把可能出大问题啊。那我们啊自愈之后赶紧抓时间啊去抢一下小木屋的遗产机啊。慈善家也知道机子差了一点点，所以啊被教授救了之后也没有着急上来啊。慈善家倒地啊，密码机亮，最后这把也是成功四跑了。看完这把比赛啊，说老师想教你们的是啊，不是让你们疯狂去倒遗产机啊，而是要告诉你们啊，比起秒倒干扰队友修机也不算啥了。当然如果你自己啊不仅秒倒还死遗产，那就别怪队友说你了。而对于被修机的人啊，如果队友带过来干扰遗产机了，请尽量理解一下队友，毕竟如果不是溜不动了，谁愿意来遗产机附近牵制呢？你们说是不是这个理啊？